其实我们可以用有效的训练我们的舌头来改善我们的呼吸模式，因为舌头是呼吸的一个联动，它不仅是呼吸中枢的一个运动神经元的相应，更扮演我们呼吸道很重要的一个角色。所以说，我们透过这个呼吸训练，我们可以有效的改善呼吸中止症的一个问题。那我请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呼吸的方式有很多种嘛，有胸式呼吸法、腹式呼吸法、养生呼吸法、禁忌呼吸法。我简单的为各位说明，胸式呼吸法就是我们一般用胸部呼吸嘛。那腹式呼吸法，你就是用横膈膜来做收缩，来做横膈膜呼吸。还有养生呼吸法，养生呼吸法有很多，比如说六字诀。我今天也要介绍这个很特别的呼吸法。还有一个竞技的呼吸法，竞技的呼吸法很多选手，举重的选手、跑步的选手、竞技的选手，他们就是要加上口呼吸，因为鼻子呼吸已经没有办法刺激，他用口来做一个大量的提升他的交感神经，让他的体能够瞬间提升。这样，那当然，这个如果不是竞技的选手，建议不要如此做，因为这个我们的身体不是很好。我今天要介绍这个功法呢，它是非常深层的呼吸法，那它叫林间呼吸功法，它可以让我们的内脏可以移动，所以这个呼吸法它可以按摩我们内脏。而且它还可以燃烧我们的脂肪。如果你每天做这个训练的话，我相信它有10大的功效，你一定可以享受到。我们来看一下这10大的功效。第一个，它就可以改善打鼾、呼吸中止症；第二，它可以活化脑细胞，预防失智。第三，它可以增强心肺功能，改善发音困难。第四，提升血液循环、免疫系统。第五，活化细胞组织，提升治愈力。第六，增加唾液分泌，促进消化系统，因为会分泌唾液。第七，提升吞咽的咀嚼的能力。第八，有效拉提我们的双下巴，可以改善我们的双下巴。第9，可以改善焦虑失眠，可以有效的舒压。第10，可以抗癌的小尖兵哦，可以促进新陈代谢，改善慢性疾病。所以这个10大功效赞不赞？我建议你每一次可以训练个5到10分钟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就是林间呼吸训练法。我们大家要做之前，可以先喝一下水，润润你的喉。我们来一起做实练。我先请大家看一下，我们一般在讲舌底上颚跟舌卷上颚有什么不一样？大家看一下这个图，舌卷上颚是你的舌尖卷起来，它中间还有空气哦。那舌尖卷到那个6有没有？那个是在软腭的地方，大家抵到那个软腭的地方，我要你舌卷上颚的时候，你就卷到抵到那个软腭的地方。那舌底上颚呢？舌底上颚是你整个舌头贴到你的上颚，完全贴到，让它没有空气。所以舌卷上跟舌底上颚是不一样的哦。那
我们先来练习舌底上颚。我们这个功法都是鼻吸鼻吐。那吐气的时候呢，缩腹，吸气膨腹。这个大家如果说有做腹式呼吸，就是这样子。一吐气的时候缩腹，肚子缩进去；吸气的时候肚子放松，凸起来。那我们的不管你吸气或吐气，你的口都是闭起来的。那为了让大家更有效果，我请大家的手放到你们的腹部，来感受一下你的收缩，感受一下你的气。我请大家准备一下，然后听我的口令。我们先舌顶上颚吐气，肚子是缩，吐。吸气，肚子放松，舌卷。再来吐气，舌顶上颚。舌头卷起来，吸气。大家有没有很简单？然后呢，我相信大家应该一般的都可以做到吐气6拍，吸气4拍。那如果说你没有办法，你做腹式、吸式也可以的。那当然是有的学员就是看你自己，如果你自己本身有这个条件的，你也可以吸4吐8都可以的。好，就是看你的个人的条件。我们现在要配合做慢一点，然后我们要配合我们的肩膀，你用你的肩膀带，效果会更好。大家在吐气的时候，舌底上颚的时候，缩腹的时候，我们的肩沉；舌卷上颚的时候，吸气，肩松；缩腹的时候，舌底上颚，舌底上颚不是轻轻的底哦，整个贴上去哦，因为你舌底上颚，你最重要是训练你的舌中间的肌力跟舌根部的肌力哦，所以说你要用力往上贴，所以我们就是配合我们的肩膀沉，缩腹吐气，吸气，舌卷上颚，肩膀放松。刚开始做一定不习惯，但是你慢慢做，你会觉得非常非常的顺，因为这个有10大功效。我们现在再来做一次，我们来做慢的。我讲舌底上颚的时候呢，你就是吐气哦，缩腹吐气，然后嘴巴都一直是闭起来的，然后沉。因为你舌底上颚，你缩腹，肚子要用力缩，舌头往上顶，肩膀沉。舌卷的时候呢，肚子放松，吸气，肩松，舌卷上颚是松，舌底上颚是沉，往下沉。我们来开始做，我们先吐气。舌底上颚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舌卷上颚，吸气，1、2、3、4，舌底上颚，吐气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舌卷上颚，吸气，1、2、3、4，舌底上颚，吐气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就这么简单。大家是不是都有学起来？为什么叫林间呼吸训练法呢？黄庭经知道章第7，我想我就不用解释了。这个是最极致的道，
那我们来看这一篇，我先为大家导读一下：自道不凡，觉纯真。泥丸百劫，皆有神。法神昌华，字太元。老神金根，字泥丸。眼神明上，字阴玄。鼻神玉拢，字灵坚。这就是鼻神。耳神空闲，字幽田。舌神通命，字正伦。此神二风，字罗谦。一面之神，终泥丸。泥丸九针，皆有房。方圆1寸，处尺中。同服紫衣，非罗裳。但施一步，寿无穷。非个别住，具脑中。列位次坐，向外方。所存在心，自相当。自道章里面讲的就是我们眼耳鼻舌，这是我们的最重要的脑腔。我们人体有3个腔室，一个腔室是脑，还有一个胸腔，再来腹腔。这个自道呢，讲的就是脑腔自道，所以说我们的头部重不重要？非常重要哦。那临界呼吸训练功法，请大家随时随地都可以做哦，每次大约5分钟，不限次数。善若水主要协助失智症、认知障碍患者的家庭，提倡身心灵医学，传播学校没有教的善知识，希望更多人身心富足、健康喜乐。希望您能够加入会员，我们一起做公益，一起学习成长。谢谢您收看，别忘了按赞、订阅及分享哦。